好，那于将军刚刚看到这个华尔街日报除了追踪美中之间的高超音速飞弹的竞赛之外，事实上今天也追踪中国003航母这一个卫星照片。那除此之外事实上他们也追踪报道中国的江南造船厂大规模的增加中国海军的这一个扩充那这里头当然有西太平洋双方剑拔弩张的这一个背景跟氛围。对，我们看到那个，其实中国003航母这个准备要下水这个其实从今年的这个四月份中共的海军建军节就开始传说。那后来因为上海的疫情影响到它的这个下水的进度一直延到现在6月3号据说因为配合是整个江南造船局150周年的这个庆周年庆，再加上就是说又是传统的这个。端午节所以应该会在今天下水，即使没在今天，从卫星图来看也是这几天的事情。那其中最关注的就是日本，你看日本其实他昨天宣布就是说他的出营号准备率领3舰一艘潜舰进行4个月的这个所谓的这个远海长训对，那而且他跑到南太平洋了，没有错。其实我觉得这个就是要针对今天这个003可能下水有赴北苗头的这个含义。好，那你看看他这次宣布是从6月13号一直到10月28号，对，将近4个月的时间才会返回到他的母港横须贺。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其实他也在凸显中国的东东幺到东东三，事实上为什么被界定为训练舰？他最大的问题就是他的推力出了问题。所以你看辽宁号也好或山东号也好，它 往年就一年只能出海2次，每一次大概就是1个月，那这就是它最大的这个我们讲说它的这个耐航的这个周期。但是日本你看人家一出来就是4个月，而且它配备的又是 F-35B 的这个隐形战斗机，所以不管从战力的投射啦，它的这个耐航性其实双边这个一比高下立判。而且日本现在很明显的在分担美军在西太平洋的军事的这一个任务跟战略的比重，没有错。我们看到他这一次其实那为什么日本的动作让人家外界那么的注意，就是他是第一次他的这个兵力竟然去巡弋南海各岛。那其实外界的解读就是这个就是要抗衡中国的，因为王毅在这个礼拜大家知道他希望在所罗门地区10个国家签订所谓安全协作。那美国我的朋友送了一张图给我看，就是说他们从所谓的所罗门、夏威夷到圣地亚哥三点连成一线，这个就是一个战略轴线。这说明了日本近期的动作还有中国的动作跟企图，原因就是中国想复制日本的二战的经验，对，形成就是说突破第一岛链之后，在第二岛链他希望能够找到所谓的这个后勤保障这样的一个基地，特别是什么核子动力潜艇，因为一旦他在所罗门区域能够建立这个所谓保障基地的时候，他就可以完成所谓的核威慑攻击，不论是对夏威夷或者是对这个圣地亚哥。那这个在中共内部来讲是认为这个是核主一旦台海发生战争，让美国不会直接军事介入最有效的一个策略。为什么他的动作这么积极？原因在这个地方。那日本这一次，你看看他这一次南海这个这一次的这个巡弋其中有5个国家，包括所罗门这个巴布新几内亚、斐济、东加、万纳度，就是王毅去拜访的这些国家。那高度的重叠，尤其是这一次那个日本的这个出营号还准备在万纳度要靠港。对，这个就把中共在这个地方的相对的这个劣势完全暴露无遗。那同时这个也是第一次美日澳纽四国联防。而且我还看到日本这两天有军事新闻说他们认为他们也应该穿越台海。哎，没有错。就是美军事实上这一阵子以来几乎每一个月的频率左右来穿越台湾海峡，然后呢来遏止解放军有的时候这个超过海峡中线的那一种非常挑衅的灰色地带的作战的模式。那现在连日本都觉得他也应该让他的军舰穿越台湾海峡。对，而且日本动作会越来越大，因为2049他其实已经做了研究，就是说
美日怎么样在台海爆发冲突的时候来协助台湾、嗯、最重要就是美日必须在、台湾的南北两个海域协助台湾能够封锁这两个海域、嗯、那这个样子就会让中国啊，他如果想要对台进行、这个两栖登陆啊，会有困难，会让他知难而退。好，我们稍后回来。